在璀璨的娱乐圈中，王一博的名字如同璀璨星辰，他的每一次闪耀都牵动着无数粉丝的心。作为公司的大牌艺人，他的每一个动作，每一个决定都承载着公司的重托与期望，因此在光鲜亮丽的背后，他必须面对更多的约束与限制。王一博与摩托车的情缘深厚，那份对速度的热爱仿佛与生俱来。每当他骑上摩托车，仿佛整个世界都在他的掌控之下，那份自由与激情让人心驰神往。然而由于公司的保护，他只能在正规的赛车场上尽情驰骋，那份对未知世界的向往和探索只能被暂时束之高阁。那么王一博是否能在未来的某一天挣脱束缚，释放内心对速度的渴望？他是否能在赛车场上创造属于自己的传奇？这一切都让人充满期待与遐想，让我们拭目以待，期待王一博在星光背后的速度与激情能够绽放出更加耀眼的光芒。